昨天的午夜，如果你有上 NASA 的网站，你有仔细去看 NASA 在做什么事情，你会发现到他正在开着记者会。为什么要开记者会呢？因为这场记者会对人类来说非常的重要，因为这个宇宙当中不只有我们地球这个地球的存在，现在居然有地球 2.0 版出现了。之所以会叫地球 2.0， 是因为呢，他科学家认为他整个它形成的这个条件，它现在可能适合人类居住的条件都和地球相符，所以呢就叫地球的 2.0 版。可是其实啊，它已经科学家认为它有60亿年的历史了。换句话说，它其实比地球老，哎，地球应该算它的弟弟才对。好，这颗可能啊类似地球的星球，这颗行星并没有大家想象中的那么近。它并不在太阳系内，它叫太阳系外，所以我们叫系外行星。如果以人类现在要过去的速度来讲，你必须要跑1400光年啊，光的速度是要1400年。那我想这么久、啊，人类的科技目前可能还到不了，除非你能够克服重力等等哈。那但是呢，它已经算近了，因为以如果是别的像。各位记得《星际效应》电影里头，那已经是到别的银河系去了。对，它算近喽。还有，它还有很多特性和地球相近。这颗名为叫克普勒452b 的行星呢，系外行星，它是地球的 1.6 倍重。观众朋友看一下我这个图，我们的地球在这，地球有哥哥哎，你看看，而且它比地球还大。对，它很重，而且它是我兄弟。看一下 ，1.6 倍重 ，1.6 倍的 size， 然后。但是它公转的时间跟我们地球很接近，我们一年是365天，它是385天，也不过它公转的整个时间都算出来了。是啊，那如果假设你看，我们想象一下，能够去那里生活的话，我们的年历可能不会乱掉太多，就不一样了。对，但是不会乱掉太多，差20而已。还有，我们想着地球是绕着太阳，绕着太阳，那我们不近不远也不近，所以我们的温度适中。是，那这颗克普勒452b 呢也一样哦，它所绕行的那颗恒星啊，跟第一它的那个距离跟我们距离太阳的距离差不多，也是，所以它的温度可能也蛮适中的。然后呢，科学家还极度怀疑它可能会有液态水的存在，它的表面有液态水的存在。观众朋友听到这边诸此种种，温度 OK， 距离虽然远了点，但至少是目前我们知道最近的。然后它的这个重量是地球的 1.6 倍，也不会说引力差太多，所以科学家今天一宣布，人类好兴奋呐！怎么说呢？因为如果有一天地球不适合人类居住，怎么办呢？你意思说可以移民了？对，可以移到这个地球 2.0 版上面了。星际效应不就是在讲地球人必须面临粮食短缺而移民吗？是，观众朋友看一下，我这个看板上面，我就是要用科学家的理论来提醒大家，666，在中国人觉得这数字很吉祥，但是在西洋人，撒旦的数字，撒旦的印记，撒旦的数字，力刚。怎么那么巧？今年刚好这些数字六不断的出现哦。今年的六月，今年的头6个月都出现了史上最高的温度，历年新高，一连串的六，你以为讲完了吗？不止，还有平均气温上升了6度，海平面的海水上升了6公尺，生物面临第6次大灭绝，6666，好几个六啊！很多科学家或者呢，就是我们这些的民俗的角度来看，都觉得。或多或少让地球充满了很大的威胁，也因为是这样子，我们在电影当中有时候还看到会面临外星人的威胁。是，讲到外星人，美国太空总署署长前阵子在接受英国一个节目访问的时候，他说为了研究外星人，美国的51区特区的确存在，也的确是以这个研究为任务之一啊。所以美国的官方等于首次表态了。当然啦、啊，我们地球除了面临内部自在的威胁，外星人也可能是一大威胁呀、对不对？好，那可是主持人又问啊，那署长，到底51区里头有没有外星人的存在呢？结果他答案是否定的，他说没有，说没外星人。但 NASA 说的话，有时候你也不要完全相信，因为啊，最近。NASA 在做一个观察地球的直播转播，转播它是让全部的民众都可以上网直接看的 live 的哦。但就在突然出现了这3个白点，立刚，太空中怎么会有这3个白点出现呢、啊？这3个白点一出现，所有的网友跟你一样疑惑，跟你一样正觉得不可思议的时候，
抱歉，你看这三个白点，观众朋友看，在请问我在我们接近地球地表外太空，怎么会出现这个东西呢？是太空碎片吗？还是什么吗？你说太空垃圾吗？太空垃圾，有。我告诉你，网友都认为那是幽浮啊。当你正在怀疑的时候，抱歉，直播中断。出现什么样的画面？出现了，等一下你看哦，它那个画面会写着，请稍后 ，HDEV 实验呢正转换到另一个镜头画面，或者我们面临讯号不好而暂时中断。网友就讲。怎么那么巧？为什么在那三个白点出现了 NASA 的影像，变成这条讯号正在转换中？这是否代表着 NASA 不想让人家看到这三个白点呢？就这个意思。所以人家觉得你 NASA 根本此地无银三百两，你又在欲盖弥彰。但这是那些网友的推测。我们看看这地球上面来说呢，大家看到外太空，总觉得外太空可能有一些神秘的生物、神秘的物体的存在。但是这宇宙当中这么的浩瀚，居然发现了一个地球 2.0 版，这代表了什么意思呢？我们可能可以移民到那个星球了。但是你一听到那个数字1400光年，哎，1400光年是多么遥远的距离，要用光的飞行速度飞行这么远。但是呢，有科学家就说人类一定可以达成，因为最重要，人类有办法缩短这个时间。是立刚，只要一听到1400光年，这对人来讲根本是不可能的任务，因为就算以光的速度前进，你都要花1400年的时间。对，那人类目前所有的飞行器都没有办法达到光速啊。哎，如果根据理论上来讲，我们应该是永远达不到光速的，永远光不了。是，那既然永远达不了的话，那永远到不了。就表示你要的时间绝对超过1400年，可能是5000年，可能1-2万年以上。五千年，中华文化也才5000多年而已啊！所以这就表示你距离这么远，对人类来讲好像一点意义都没有了嘛。但是问题是，其实不然，因为根据物理的理论来讲，我们可以用另外一种方式，即使你达不到光速，你一样可以抵达到那个地方。其实就是所谓的虫洞效应。用虫洞效应，你就利用虫洞，我从这个 A 点直接，我只要穿过这个洞。我就直接到 B 点出来，可能一秒钟都不到的时间，我就已经到几十、几百、几千万光年。所以，是你的意思说，本来这个的面积跟这个的面积的距离其实是非常的遥远。是，但是呢，我这样的飞行的过程当中，可能需要有1400光年的时间。对。但是呢，我这样的年来说的话，我如果能把这一段压缩，是，我就瞬间可以转移了。我直接扭曲空间。哦。我直接扭曲空间出来，其实很简单的道理，就是我从这一点到这一点，本来再来讲是1400光年，可是如果我能够把扭曲直接贴在一起，我不是一秒钟之内直接就到了，没错，我根本就不需要花费那么久的时间了，但是呢，如果你根据爱因斯坦他们的理论来讲的话，你就算是能够扭曲时间空间，你也只能到未来，你不可以回到过去，我不能往回走，是。因为这是一个物理原则，你怎么不，因为你再怎么样，你只是扭曲时间嘛，让时间变慢或者时间变快，但是你不管是慢快，都是时间还是往未来走的，它不会往过去走，所以我不可能是要坐着那个飞行器突然之间跑到了古代去了，对，不可能，这个是根据爱因斯坦他们的理论。但是问题是，有一派学家2011年意大利有一派科学家提出了一些新的理论，他们认为是人类一样有可能是可以回到过去的，但是那个是一个更复杂的一个机制。其实呢，早在2000年的时候就出现一个人，这个人叫约翰提托。约翰提托这个人呢，他在2000年的时候，他就在网络上发表说什么，他是从2036年来的人，然后他被派，你说来自未来，对，来自未来，然后他要回到哪里？回到1975年，他目的是要取得一个 IBM 5100型号这个电脑。为什么？因为当时这个电脑已经停产非常非常久，都消失了，那人类遇到重大问题不能解决，所以必须要依靠这个 IBM 5100这个电脑去扭转未来世界的难题。那他这样讲，为什么大家就相信吗？说故事嘛。但是他，我跟你讲，他讲的越来越神奇哦。他还特别展示了什么？他除了讲说他要去找这个 IBM 5100电这个电脑之外，他还展示了，你看这样子，镭射光弯曲了，你们知道吧？而且他的时光机器长得非常像什么？像一台雪佛兰的汽车哦，这不就跟回到未来以后一模一样？蛮大台的。对，我跟你讲，然后你看。光线竟然会扭曲，你意思说这是镭射吗？这个对，镭射光居然扭曲，这样子弯曲这个地方就不对了。其实这个就是我们刚讲的重力透镜的问题，表示如果你有办法做到重力透镜这种理论的话，你可以扭曲光线，你就可以扭曲空间，可以扭曲时间哦。那表示他讲的理论好像是听起来像真的一样哦。那后来以 IBM 的科学家也证实说，其实 IBM 5100确实有一些不为人知的一些功能，到现在都还没有对世界公布，所以他也有可能真的对未来世界真的有一些用。但是呢，最让人家吃惊的是，
这个约翰提托还预言了很多事情，比如说他在2000年11月的时候，他就预言会有狂牛症出现，就2003年真的出现狂牛症了。然后呢？真的？是。然后他还预言哦，美国将会以就是要毁灭这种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这种理由去攻击伊拉克，当时没有人相信呢、啊。可是后来真的实现了、啊，一样将近4年之后，2003年3月，他确实小布希总统就确实这样，他不但连任，然后去攻打伊拉克。对，那很多人就讲说，你预言这么多有什么用呢？你这些都胡乱的啦，你不如直接跟我讲说明天乐透会开什么奖，那不是更直接了吗？那这个约翰提托回答也蛮巧妙，他说你会记得30年前下哪一天下过雨吗？嗯，不可能，不可能啊，因为很多事情人不会花时间去记嘛。嗯，所以呢，尤其是在2001年那个3月24号，约翰提托这个人从此就消失在世界上，消失了。这个人消失到现在都找不到这个人。所以这个人到底是否真正存在，还是一个谜。